我是中国人的最爱葫芦，喏，这个是你的，这个是你的，不就是配饰吗？有啥好抢的？拜托，我可是从头到脚都占全了所有吉祥的寓意。先说名字，因谐音福禄，古时官员就会佩戴我，祈求加官进禄；商人则期盼财运亨通。二说外观，口小肚大，形似吉字，有吉祥如意的美好寓意。再搭配上莲花，两个传统吉祥纹样放在一起 ，buff 叠满。以故宫莲纹葫芦瓶、普陀山佛塔之间玉圆湖心亭宝顶为设计灵感。缠枝莲卷草纹在项链上是如此立体，富有层次。原是采用了手工錾刻工艺，不同纹样的雕刻力度不尽相同，细节之处是满满的匠心。再镶嵌上红宝石、钻石，不得不说啊，这么好看的葫芦我还是第一次见。莲花纯洁高贵，葫芦福运延绵，祝见莲生福禄者吉祥美满，福气不断。